来了，鱼怎么又是你啊？对呀，我又来啦。姐姐，你可以放我下来吗？我可以放你下来呀，但是你肚子里的糖果给我吃一点可以吗？啊，你还要吃我肚子里的糖果？不行不行，那我不放你下来，你的糖果都不给我吃。好姐姐，放我下来嘛。我要吃我自己的糖果咯。你先放我下来，我就给你吃肚子里的糖果。好，我先放你下来。你的糖果给我吃一点可以吗？姐姐，我肚子里的糖果上次被乔治偷吃完了。啊、你这个臭鳄鱼，你骗我。你肚子里都没有糖果，你骗我。嘿嘿嘿嘿嘿、嗯。那我就不理你了，我要吃我的糖果了。哇，漂亮兔口香糖哎，我可喜欢吃了。嗯，我也可喜欢吃了，你给我吃点吧。你这个还是西瓜味的，我超爱吃。我先来尝一个，哼，就不给你吃。哇，你这个口香糖闻起来西瓜味好浓郁呀、啊，一定很甜，给我吃点吧。嗯，这也太甜了吧。太好吃了，给我吃点嘛，你就给我吃一点点嘛。不给不给，谁让你骗我的，明明你肚子里没有糖果，你还骗我放你下来，就想骗吃我的糖果是吧？不给你吃。姐姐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撒谎了。你的口香糖给我吃一点好吗？哇，太好吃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喜欢吃西瓜味的口香糖吗？姐姐，小朋友们不喜欢吃，我喜欢吃，你给我吃吧。好吧好吧，给你吃一个吧，看你可怜巴巴的样子，那吃吧。下次不可以撒谎了哟，我们要做个诚实的好孩子。好的姐姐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撒谎了。